在当今这个数据爆炸的时代，每一场足球比赛背后都蕴藏着庞大的数字宝藏。随机森林通过构建多个决策树并综合其判断，展现出惊人的预测准确性和稳定性，成为了预测工具中的得力助手。随机森林之所以能在足球预测领域大放异彩，主要得益于它的两大优势特性。首先，多样性原则赋予了它极强的抗干扰能力。在构建每一棵决策树的过程中，算法会随机抽取一部分样本和特征进行训练，这样即使原始数据中存在偏差，随机森林也能够通过多数表决机制过滤掉异常值带来的影响，保持整体预测结果的稳健可靠。其次，随机森林具备良好的自解释能力，这意味着它不仅能够做出预测，还能揭示哪些特征对于最终结果最为关键。实践证明，采用随机森林算法能更有效地应对非线性关系和高维数据问题，能够保持较高的预测精度。这种能力对于那些希望在瞬息万变的足球世界中占据先机的球迷们来说，无疑是极其宝贵的。